小朋友问我，讲一讲博士，你为什么总是看起来无忧无虑的，而且精神充沛？我想说的是，容易啦，因为我每天做的就是我最喜欢的2样东西，就是调配出各式各样的年浆，还有学习一切和华文有关的知识。今天非常开心，我的年浆实验室又闯入了3位小朋友，他们究竟是谁呢？我3位小可爱，你们是第一次来到我的年浆实验室，对不对？对，你喜欢我为你设计的年浆实验室吗？喜欢。等一下，一诺，你好像说你不喜欢我的年浆实验室哦。我也不喜欢。佳悦，你也不喜欢吗？那恩慈，只有你才喜欢我的年浆实验室吗？那由你先来开始自我介绍，好不好？大家好，我叫林恩慈，我最喜欢踢足球，也喜欢弹钢琴。哇，好棒哦，恩慈！那如果要你选择你最喜欢的华文字，将会是什么呢？爱。那你可以给今天的2位参赛者抵一个心吗？哇，好有爱的恩慈！那来到了一诺，可以自我介绍吗？我叫耿一诺，我最喜欢看漫画和运动。那一诺，你的名字里头有一个一字，你想要成为今天的第1名吗？也就是说，你不要成为我的小跟班。好了，来到了第3位，佳悦，可以自我介绍吗？大家好，我叫王佳悦，我的爱好是唱歌和跳芭蕾舞。我讲一讲博士也最爱唱跳了。那佳悦，你要不要表演一段给我看啊？太棒了，我太爱这3位小可爱了。那3位小朋友，你们准备好要玩游戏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太棒了，请看第1回合的游戏规则。第1回合总共有6道猜题，参赛者必须在抢答后10秒的时限内，根据图像和文字提示，说出词句中的漏字。每答对1题获得10分，补答则获得5分。第1回合正式开始。第1道问题就是列什么？请抢答。一诺。猎豹。猎豹是正确的，一诺答对了，获得10分。第2道问题就是什么车？请抢答。佳悦。风车。佳悦答对，获得10分。第3道问题，水什么管？请抢答。一诺。水族馆。水族馆是正确的，那一诺获得了10分。第4道问题就是什么电筒？请抢答。一诺。手电筒。手电筒是正确的，获得10分。安慈，我们加油，还有2道题好吗？第5道问题，麻什么？请抢答。哇，又是一诺，来，你的答案是麻雀。麻雀非常好，获得了10分。好了，第6道问题，音乐什么？请抢答。阿慈。音乐室。音乐室是不对的哦，还有一些时间，快点。音乐盒。音乐盒是正确的，获得了10分。哇，精彩的第1回合就这样结束了。来看看你们分别取得的分数是40分是一诺，还有打成平手的是恩慈，还有佳悦，个别获得了10分。结束了第1回合，我们3位小朋友心情如何呢？好。一诺感觉很好，那佳悦还有恩慈呢？好。好吗？哇，非常好，我们再接再厉，好吗？好。现在是我最喜欢的时刻。你看看灯柱里的灯往上攀，你知道这是什么意思吗？加年浆。是的，也就是说年浆池里的年浆越来越多，是不是很好玩？不好。
那既然我讲一讲博士是黏浆实验室的新主人，设计更好玩、更有趣的游戏便是我的职责。有一天，我就突发奇想，想到了这么一个挑战参赛者眼明手快的游戏，叫做信手拈来。请看游戏规则。第2回合一共有3道猜题，参赛者一共有25秒的时间，将部首边旁组合，每拼凑出一个正确的简体单字，获得10分。第2回合正式开始。由第1回合得分最高的一诺先开始，我们来看看这一个题目7个部首还有单字有哪些呢？可以随时写哦，看到了什么就可以把它们搭配起来。部首还有单字，哪一些可以搭配起来呢？还有9秒，加油一诺！你看得到熟悉的单字吗？时间到。其实这个新的回合呢，有一定的挑战性。但是如果现在给你再尝试多一遍，你可以辨别出有哪一个单字吗？一个单人旁加一个木，是休息的休。对，非常棒，那是休息的休。但是很可惜，我不能给你添加分数。但是一诺，你做得很好，继续加油。那除了休息的休，其实我们还可以凑出脸庞的脸、检查的检、检验的验、借东西的借、可惜的惜、辣子的辣，还有省吃俭用的俭。恩慈，来看一看你的7个部首还有单字是哪些呢？加油，可以开始写咯，看到什么就可以凑出来。还有15秒的时间，写出了第1个字，还有7秒的时间，加油加油，恩慈！没了，时间到。时间到，恩慈写出了2个单字，位子的位，担心的担。哇，好棒！我们来看看这个题目还可以搭配哪一些单字呢？提手旁加一个力，那就是拉，推拉的拉。我们有很多搭配的可能性，是不是很有趣呀？是。好，恩慈，既然你正确的写出了2个单字，你就获得了20分。嘉悦，你准备好了吗？请看看荧幕上7个部首还有单字。还有20秒，嘉悦加油！可以来开始写第1个单字，还有10秒的时间。哦，写出了第1个单字，还有第2个单字吗？结束了。时间到，嘉悦，你写出了1个单字，迷路的迷，做得很棒！哇，真的是太多的可能性的，华文真的是好好玩哦。那嘉悦成功的写出1个单字，获得了10分，现在他的总分是20分。第1回合还有第2回合，我们3位小朋友个别取得的分数，暂时在第1名的就是一诺40分，排名第2的是恩慈30分。做得非常棒的嘉悦，排名第3，20分。嘉悦，既然你目前暂时落后，那我会给你一个惊喜，也就是为你添加更多黏浆。有更多黏浆，我就有更多黏浆喷你。好好的心态哦，我拭目以待。我非常期待看看下个回合究竟谁会成为我第1个囊中物呢？接管黏浆实验室可不是一项简单的任务，我不但得每天培训好多的小跟班，我也得为每个回合想猜题而绞尽脑汁。不过我讲一讲博士就是这样，面对越多挑战就越兴奋。小朋友们，你们面对挑战的时候也很兴奋吗？
兴奋。你们喜欢挑战喽？是。请看一看第3回合的游戏规则。第3回合一共有6道猜题，参赛者必须在10秒的时限内说出填字迷宫中的漏字，每答对1题获得15分，补答则获得10分。累积分数最低的参赛者就准备迎接哗啦啦、湿哒哒、黏浆的洗礼。第3回合正式开始。第1道问题，形容的是非常整齐，井井有什么？请抢答。一诺，井井有序。井井有序是不对的，可以继续猜。井井有齐。时间到了，不对的答案。那恩慈还有佳悦，请补答。恩慈，井井有头。答案也是不正确的，答案就是井井有条，形容的就是非常整齐。第2道问题，形容的是一句谚语：一朝被蛇咬，10年怕井什么？请抢答。一诺，10年怕井口。口是不对的，可以继续猜。井蛇。蛇。很可惜，一诺，你的答案是不正确的。佳悦、恩慈，请补答。恩慈，10年怕井绳。答案是对的，加10分。一朝被蛇咬，10年怕井绳的意思就是，如果你曾经被一样东西或事物伤害过，以后看到相似的事物就会感到非常害怕。第3道问题就是情侣之间非常亲密的表现，使什么紧扣？请抢答。一诺还有8秒。10年紧扣。年不对，时什么？时间是不对的。17。哦，时间到，谁想要补答呢？恩慈10条。10条是不正确的，可以继续猜。时间到，正确的答案是十指紧扣。十指紧扣是牵手非常亲密的表现。来到了第4道问题，贫穷的反义词是什么？有，请抢答。恩慈，理由。理由不是，继续猜，还有6秒的时间。有钱的意思，什么有？哦，时间到，那我倒数3秒，可以补答。3、2、1。一诺，前有。前有是不对的，继续猜。所有。所有也是不对的，正确的答案是富有。来到了最后第2道问题，衣服上圆形的配件是什么扣？请抢答。一诺，纽扣。纽扣是正确的，获得了15分。第6道问题也是最后一道问题哦。手的第1个指头是大什么指？请抢答。恩慈，大拇指。大拇指，你知道现在我要给你比个什么手势吗？大拇指的手势，因为你成功答对了，15分。让我来总结第1到第3回合的累积分数，一诺还有恩慈打成平手，55分。哇，非常有才华的佳悦，又会唱歌又会跳舞，20分。那现在佳悦，你会成为我第1个囊中物，永远陪在我身边，做我的小跟班。好期待。佳悦，我可爱的小跟班，准备迎接年将月的洗礼吧！3、2、1。我的年浆实验室现在只剩下2位小可爱了。
恩慈还有一诺，你们觉得谁胜出的机会比较大呢？你们两位都好谦虚，好和谐啊！我就是最爱这种小跟班了。你要加入我的黏酱实验室，当我的小跟班大家庭吗？小妹妹哪门儿都没有，机会都不给你。一诺，你这么说，讲一讲不是我，可是非常伤心的。好了，但是第4回合有一定的难度，请看第4回合的游戏规则。第4回合一共有8道猜题，参赛者必须在抢答后10秒的时限内确认句子里的错别字，并将正确的字清楚写出。每答对1题获得20分，补答则获得10分。累积分数最低的参赛者就准备迎接哗啦啦、湿哒哒、黏浆的惩罚。第4个回合正式开始。第1道问题，这游乐场的设计相当有趣，请抢答。一诺，圈出错的字，然后写出对的字。时间到，那恩慈想要补答吗？真正的错别字是设计的设，现在呢是没有的没。第2道题。就是弟弟是学校体操队的队长，请抢答。一诺要圈出错别字，然后写上正确的字。写完了，这个答案不正确哦，恩慈，请补答。我看到了恩慈，你写这个字的雏形，可是没有写完整，所以很可惜，讲一讲博士我呢不能给你这个分数。但是确实，体操的操是提手旁的操。第3道问题，身为班长就应该给同学们树立好榜样，请抢答。一诺。写完了，你的答案是正确的，这就是班长的班，获得了20分。第4题，妹妹是爸爸最疼爱的小宝贝，请抢答。恩慈，哇！恩慈圈对了正确的错别字，也写对了对的宝贝的贝。那小宝贝恩慈，你获得了20分。第5题，哥哥知道错了，请求妈妈原谅他，请抢答。一诺，哎，我咋写不上？写完了，可爱的一诺在时限内呢，成功的圈出了错别字，还写对了原谅的谅，恭喜你获得20分。来到了第6题，知名歌手受到粉丝热烈的欢迎，请抢答。一诺，哪一个是错别字呢？我只知道这个是错别字，可是我不会，尽量写出来。我不会。时间到了，恩慈，你想要补答吗？好，请开始补答。时间到。其实恩慈还有一诺圈的是正确的错别字，很可惜没有把对的字写出来。第7题，无论弟弟有多用心，都骑不了脚踏车，请抢答。恩慈，好棒！恩慈辨别出了错别字，也写上了正确的骑，这是骑脚车的骑。获得20分，恩慈
一诺个别获得95分。哇，这是关键性的最后一道问题耶！最后一道问题是听到好消息，妈妈开怀大笑，请抢答。恩慈，还有8秒哦，要写出错别字，要写出正确的字。时间到，恩慈圈出了错别字，还有写了正确的答案。这的确是开怀大笑的怀，获得20分。恩慈获得了115分，一诺获得了95分，都非常棒的成绩。那一诺准备迎接湿哒哒哗啦啦黏浆浴的洗礼。可爱的一诺，黏浆池等着你哦！1、2、3，恩慈，你能够一路过关斩将，凭的绝对是扎扎实实的实力。但是你是否能成为终极优胜者，就要看你在这个回合的表现喽。请看第5回合的游戏规则。第5回合只有1道猜题，仅存参赛者将启动轮盘以获得提示，并在30秒的时限内猜出图片里的成语。答对的话表示顺利过关，而讲一讲博士我就得乖乖的接受哗啦啦湿哒哒黏浆的惩罚。请启动你的按钮，看看你获得的是第几个字的提示呢？第2个字的提示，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第5个回合正式开始，30秒的时间。恩慈，这是什么字呢？什么马？什么？走马看花。走马看花不对，继续猜。什么马？看到了有2只马，继续猜。两马问山。不是的哦。3秒、2秒、1秒，叮叮，时间到。很可惜，恩慈，你没有猜对成语。你知道“老马识途”的意思吗？不知道。老马识途的意思就是老马认识走过的路，比喻的就是有经验的人对事情比较熟悉。恩慈，因为你是小马，所以或许还不认识这个字。我们今天就一起来学习。在那之前，恩慈，你要迎接的是哗啦啦湿哒哒黏浆浴的洗礼，然后你就可以成为我最后一个小跟班了。我好开心呐！准备好了，3、2、1，哈！哇，好多泡沫啊！好勇敢的恩慈！今天成功捕获到了1、2、3位小跟班，真的是太开心了！下个星期华文将好玩照常开放，另外会有3位小朋友前来接受挑战哦，我们到时见。